老板娘啊，你好啊！又来了又来了，弟开心吗？开心是开心了，好像没有鹅肉了哦。下雨天生意也那么好。好啊，一样做啊。哦，这个鹅叶的，只有这个鹅的翅膀了，只有这个鹅的翅膀了。要2个3个，要鹅脚啊。要2个鹅翅膀都可以了，鹅脚不要了。不要了嘛。哦，没办法，老板娘生意太好了。没有了，都一般般。一般般啊。下雨天差点都没有鹅肉吃了。有，哎呀，开心了今天呀！很久没有带你出来吃了。今天搞2个翅膀嘛，没有鹅肉了。32块。好。哎呀，我弟笑的，今天笑的真的是，哎呦。靓仔的嘛。靓仔啊。你找地方坐啊，弟。男的那个。粉丝仔他要收他，靓仔我唔收他。兄弟姐妹们啊，没有鹅肉了，只有这个鹅翅膀啊。完了。下雨天生意那么好啊，真的，现在。开干了，兄弟们！开干了，开干了。没有。慢慢吃啊。开始了，兄弟们！鹅翅膀啊！加上这个酸甜汁啊！哎呦，忘记放那个免费的辣椒了，弟。来，搞点免费的。免费辣椒，还有免费的鹅红汤。哇，这个漂亮。来，哦，谢谢弟。鹅翅膀啊，没有鹅肉了。好出去。好久没有带你出来了。对啊。开心吧？好久就好。搞一块，拿过来老铁们吃。蘸姜黄，再蘸生藤鸡。来吃吧，兄弟们！来鸡，兄弟们，来吃。